大哥欢迎你，等风等雨等着你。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带着礼物走来了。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脚踏祥云进来了。大哥天，大哥地，大哥能顶天立地。大哥风，大哥雨，大哥能呼风唤雨。这是我的好大哥，他有房又有车。来，再次欢迎我大哥，刷点礼物不用说，来感谢大哥。哪儿呢？哎呦我的妈！你这什么玩意儿，个小天儿啊！你这说话也不算数啊！你这白费。这马上他妈过年了，全他妈假的，跟那个啥意思啊？你敢玩呢？不是我说你啊，你白费呀！啊，我们平时摘草莓随便吃，你尝一个就给2块钱大气，那我就尝一个，退休延迟了。以后小天你爱啥时候来啥时候来，我指定我不能欢迎你了，你白费呀！你白费也欢迎一下我子晴姐吧啊！你白费呀！你别跟我俩说话了啊！欢迎一下我子晴姐吧，你可拉倒吧！来欢迎一下子晴姐，你拿吧，来啊！来子晴姐，欢迎一下子晴姐，别勒她，不行，那小子白费呀，没有牌面，来。月儿姐，你要忙去了，行，完了你早点回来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月儿姐，你早点回来啊！完了啊，我等你啊！哎，啊，你这是绝活啊！啊，绝活啊，绝活啊！那个啊，完了送出礼包，哎呀，天宠，你别说话！哎呦我的妈！天宠，你别说话，我瞅你闹心呐！哎呦我的妈！真的，你别跟我俩说话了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啊，别说话了。现在啊，兄弟们，现在又开始了啊！完了呢，哎呀妈，我子晴姐，哎呦我的妈，这不能白要这个是吧？你这么的，子晴姐这样式的，我找人多的地方给你家擦玻璃走。以后啊，咱直播间啊，超过礼花筒的就找人多的地方跳舞去走。找人多地方给你擦玻璃走，啊，找人多地方擦去走。子晴姐，我给你找人多地方给你擦玻璃，这太有牌面了。啊，上那边擦去，走。啊，你不卖香菜了，卖个屁香菜！现在擦玻璃擦不过来呢。卖啥香菜呀？这嘎擦，搁这擦玻璃，我就搁这嘎擦啊。完了一会儿，我要是往那头走了，你就把稍微拉近点啊，来。哎呦我的妈！完了，你这个视角照的人多的地方就行啊。来啊，来预备啊，给我姐擦玻璃。美们，现在和我一起。行不行？给那小子擦跑了，那小子，我一擦给擦跑了。行不行？以后记住了，超过礼花筒，嘎上人多的地方干。都是老乡，捧我老弟，我高兴。谢谢我子晴，我姐姐啊！你还不行，好像你花钱了似的，到你那嘎不行了。你行不行？你这就那玩意儿，你对付看吧，1分钱没花。你对付看吧，你搁那嘎吧，那花钱的啥话没说呢？你这个没消费的，你嘎事儿还挺多，对不对？你对付看吧，啊，是不是啊？
你整的这套没个看，那你还他妈搁这瞅啥？啊，免费的没有好看，那好咋？你这免费没有好看，送你个飞机吧，我用你送，你给我晒边去。啊，看猴呢啊！你看那个叫乡野大叔过来，我得乡野大叔，我得打你爹了，过来，过来。乡野大叔啊，我打你爹啊！来，把帽子戴。乡野大叔，你看吧，瞅好了啊，看好了啊！打你爹，打你爹，打你爹，打你爹！那你还给我送小星星干啥？我不打你爹了，我给你爹揉揉。啊！感谢我笑哥啊！来，不行，你这么的吧，笑哥，我搁这嘎擦玻璃行没？搁这嘎擦一个，好吧？搁这嘎擦一个啊！就行，擦玻璃啊！我这擦玻璃行吗？啊！哎，擦玻璃啊！来哈，这叫什么名？我看看啊，叫我笑了，这好像是个怎么哥吧？我看是不是怎么哥？我瞅瞅，不像。哎呦我的妈！女的，你给我擦玻璃得了，不用了，你真的我必须给你擦一个。哎呦我的妈！忙吧，擦一个必须给你擦，那咱有规矩。来，忙吧。行不行？擦的呀！哎呦我的妈！以后来女的就擦玻璃，男的就炸雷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妹儿，刚才我擦玻璃擦好不好？好啊！啊！